外交部发言人办公室公众号 xws4fmpark 消息，在7月23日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，有记者问，美国威胁将对5000多亿美元的中国进口商品征收关税，中方对此有何回应？耿爽，对于美方执意挑起贸易战，中方不愿打，不怕打，必要时不得不打的立场非常坚定明确。此前中方已经多次阐释，在此我不再展开，我只讲两句话。第一，中国不是吓大的，中方有能力有信心维护中国人民的利益。第二，我们奉劝美方保持冷静，通过理性的态度来处理和解决有关问题。